怎么了，马蒂尔达？有急事吗？哦，你应该更小心点儿。他在干什么？他有点不对劲。小心安博，马蒂尔达失控了。看他弄的烂摊子。我们需要帮助。罗伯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。他正在城市里面搞破坏。他疯了，你必须阻止他。来的正是时候，罗伯。安博，你知道发生了什么吗？他的警笛坏了，他一定是伤到自己了，所以他才表现得这么疯狂。你得帮帮他，罗伯。别担心，安博会治好你的。不好，他去了糖果店，小心。这是一场灾难。沃尔特修好了机器，抓住他，罗伯。他朝着特洛伊去了，你躲不掉他的。哦，天哪，你还好吗，特洛伊？伙计们，你们得在他伤害到别人之前阻止他。罗伯，安博，是时候合体了。罗伯，安博，前来救援。做得好。我们去抓住他。他好快呀，你们就要跟丢他了。这样吧，罗伯，安博，让我们带他去医院。耶，马蒂尔达的警笛修好了。喂，别担心，马蒂尔达，我们知道那不是你的错。嗨，本，看来有人帮你照看蔬菜了。做得好，罗伯，蔬菜需要浇水才能长得健康美味。这也是个好方法，弗兰克。你想帮助他们吗，奇创？那你想做些什么呢？嗨，你在干什么？那是在浪费食物。罗伯，奇创正在摧毁本的庄稼。你得做点什么。别担心，伙计们，罗伯会阻止这一切的。
啊，不，他就要踩上去了。哇，罗伯，那太棒了。放弃吧，奇创，现在你是赢不了的。西红柿终于安全了。怎么了，奇创？你还想要更多？啊，不，他有奇电子设备。请不要把食物弄坏了，奇创。射线将植物里的所有西红柿都脱水了。不好，现在他想把正在生长的西红柿脱水。罗伯不会让你毁了庄稼的，起创。这是一场灾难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他要把所有的庄稼都脱水。等等，脱水？当然了，我们得给他们浇水。弗兰克，我知道你很害怕，但是罗伯需要你的帮助。你想和罗伯合体吗？是的，你真勇敢，弗兰克。我们去拯救食物吧。好耶，起作用了。希望你带了雨衣，奇创，因为你马上就要湿透了。祝你下次好运。中了，你的枪现在不管用了，都湿掉了。你最好快跑，奇创。做得好，罗伯·弗兰克，你拯救了本的西红柿。但是还有很多事要做。下雨吧，罗伯·弗兰克。太神奇了，所有的食物又新鲜了。现在谁想来个西红柿？好吃！地球日快乐，伙计们！嗨，宝宝们，旋转木马看起来真有趣。哇，游乐园是最棒的。你被泥巴弄脏了。不好，如果奇创在这里，会有坏事发生的。看看谁来帮你了，桑尼。嗯，做得好，罗伯。嗯哼。奇创，你在做什么？那是怎么了？这肯定是奇创搞的，你应该帮帮他们。好主意，弗兰克。你得靠近点儿，但是要小心。糟糕，弗兰克也被困住了。这样没用，你最好去帮他们，罗伯。小心！啊哈！是时候拉了，就快了，再拉一把。做得好！就是这样，慢慢的，小心点儿。
不好，是奇创，小心宝宝们。哦，你们还好吗？我觉得你只能做一件事了。弗兰克，你想和罗伯合体吗？哈哈，嘿嘿。罗伯·弗兰克前来救援。卡车宝宝们现在安全了，但是你还是得去对付奇创。太棒了，罗伯·弗兰克。他被困在泥里了。真的吗，奇创？他做了那么多坏事，现在要寻求帮助？罗伯·弗兰克，你最好帮帮他。加油，就差一点了。很好，就这样。啊，不，小心，罗伯·弗兰克。这就是你捉弄宝宝们的下场。伙计们，今天真适合野餐呀。安博好像忘记带野餐篮子了。罗伯，你还好吗？怎么了？不好，机器人安博好像给罗伯下毒了。你得找到安博，罗伯，他会治好你的。安博，罗伯需要你。耶，要起作用了。罗伯恢复正常了。现在我们去阻止机器人安博。小心点儿，弗兰克，这弹有毒。啊，不，坚持住，弗兰克，救援马上就到了。机器人安博在毒害大家，伙计们。他逃跑了，你得抓住他，罗伯。安博，你留在这儿，治好所有中毒的汽车。加油，罗伯。糟糕，他去哪儿了？他在那儿，你还能阻止他？哇，那颗毒弹差点击中了你。你得拿到他的篮子，罗伯。小心。他现在要去哪儿？啊，不，别给宝宝们下毒呀。是时候合体了，伙计们。罗伯安博来拯救汽车城了。这场混乱就要结束了。
治好杰瑞，这样你就可以拯救卡车宝宝了。不好，你必须马上阻止他，罗伯安博。汽车城再也没有毒弹了。这场混乱结束了。我觉得机器人安博需要修复一下，我们把它送去汤姆的修车厂吧。嗯。汤姆，机器人安博怎么样了？他恢复正常了，现在汽车城又安全了。你们好，伙计们，你们钓到什么了吗？他在咬。啊，不，真可惜。今天真适合在海滩上玩啊，对吧，宝宝们？得了吧，奇创，这只是个意外。看，贝瑞很抱歉，别生气。啊！不！救命！奥德罗、布斯特，宝宝们需要你。快点儿，是时候合体了。待会儿你会抓到他的，罗伯，我们先救宝宝们吧。来吧，宝宝们一定就在附近。这肯定是桑尼。耶，桑尼，我们现在就去找你的朋友吧。你在这儿呢。看看你后面，傻瓜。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奇创还在外面制造麻烦，让我们看看奇创在做什么。你现在又有什么主意？伍尔特，你需要帮助。做点什么，罗伯。我不认为你能钓到鲨鱼。
这次你可能需要额外的帮助。那是时候合体了。哦，你看起来真酷。抓住他们，罗伯。好技术啊，罗伯。做得好，罗伯，你太棒了。你还好吗，奇创？今天可真适合在海滩上玩啊。